不能。这么大道口子还说不通，你们是什么人？我们是送你去跟你儿子团聚的。姑奶奶先把你送下去。给我上！山的路给我围了，继续给我追啊！没人跟来。给我看看，鸟语花开春空起，唯一缕香追忆，一色流言三十里，竟无人念惜，清静初生风雨息，燕归落叹息。痛了。不能。这么大道口子还说不通。没事，这一点小伤真不疼的。齐天磊，被人欺负说不疼，被人打也说不疼，这么大的口子你说不疼？在我面前不要装了，都怪我没有保护好你。要不是我家娘子武艺高强，我早就被劈成几十瓣了。别哭了，就知道逗我，就知道笑嘻嘻。